但身心切愿称念名号，即是一心念佛。身心真相信，决定不怀疑，欧耶大师晚年啊，他自己跟自己起了个别号，叫西游道人，西方的西，西方啊，说明西方真有啊，西游道人啊，两个有，从弥陀经上来的，有极乐世界，有阿弥陀佛。啊，用这两个有啊，做自己的别号。西方真有。用名号戒引众生呐，用名号普度众生呐。如善导大师曰：“一心专念弥陀名号，行住坐卧，不问时节久远，念念不舍。世皆一心念佛，盖从事若离，且四种具体事例。”啊，念到离一心，就大彻大悟。啊，慧能大师开悟的境界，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开悟的境界，完全相同。在这个境界里面，自己很清楚、很明了，佛见到了，佛国土见到了，过去诸佛见到了，未来的诸佛也见到了。啊，为什么呢？时间空间没有了。啊，好像我们看电影那个胶卷一样，我们看到电影的这一卷片子了，它前后全在里头啊，而不是在屏幕上看了一张一张的动画啊，我们看到实际东西全看到了，非常奇妙啊。然后你就证明现在科学家讲的啊，这一些过去现在未来此界他方通通纠缠在一起啊，他们发现这个现象，你完全看到了，是纠缠在一起，但是它一点都不乱，妙绝了啊。而且怎么样呢？每一个念头，每一个事物都是一种幻想，
佛经上用的四个字描绘，描绘的正好，叫非有非无。你不能说他没有，他确实有幻想，你又不能说是有，这幻想确实不存在，没有自体。这个是无法形容，无法想象，因为我们从来没有这个概念。一切法，任何一法，无不如是啊！常作如是观呐，这个法的特质，是毕竟空不可得。那么这种现象，你可以欣赏，不能占有。不能控制与一切万事万物没有控制的念头，没有占有的念头，你就得大自在啊，跟烦恼啊，跟造业啊，永远告别了。